是，到大。啊、你看一下，你们要找的那张那个窝呀、啊，它是一个板子，然后上面有三个像小伞一样的小瓦。哦，伞窝。对，是伞窝，明白了吗？你们黑吗？还行，下、啊、面有点冷。为什么？老师、啊，那谁陪我们呀？你们两个人自己下。对。 老师，那你你会待在哪里？老师，我就在下面等你们回来。哎呀，我不行，我,我,我想、嗯、你上午怎么跟老师说的？超能游这边十个小朋友，现在除了你，大家都能够下去。你说你害怕什么呀？那里面有大人吗？里面都有大人的。我来，我来。小恩，你告你告诉他，下面有没有人在？ 有大人，你看有大人在的，小恩他们女生都不怕你，一个大男生你怎么会害怕呢？云飞，我真的很害怕。下去吧，来跟贝贝快下去找，现在就差你们一组了，来。你可以跟着我吗、啊？不行，他们要他们有他们的任务。 我不，我们他可是我们不知道底下怎么走。下面会有人告诉你怎么走，云飞。嗯，我跟贝贝先说句话。贝贝，<好>嗯，如果你一个人下去，你要找到两种这个。你为什么能让贝贝一个人去给你找呢？你为什么，云飞？我害怕。 你害怕，那我就自己走了吧。云飞，你告诉老师你害怕什么？我就害怕，我害怕黑。下面不黑的，所有的小朋友都能下去，你为什么不能下去？是不是你跟老师说的想要参加一起集体活动的，对不对？不想下去。为什么？没有这么多你不想就能不参加的。你选择了贝贝，为什么又把贝贝一个人扔在这儿？嗯 而且贝贝是个小女生，都在保护着你，你怕什么呀、啊，云飞？我真的不想。来，你自己再选择一下，你要不要下去？嗯，不，对不,对不下，不下，对不对？不下对。